这样，你爱点卫生喽。你懂什么？这叫手气。你这不是手气，是脚气。你懂什么？过年大鱼大肉吃多了，我就想吃点绿色的。看我的，接发发！怎么又失扣了？哎呀，大年30的肉都没吃完。切，还是这个好吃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